月球人，你有什么资格论家？对不对？宠物星球。所以我昨天在上高二的课，他们就跟你之前不是很讲说，大学男生都分3种嘛，有那种其他告没有，马子狗啊，然后还有那个什么，还有工具人，对啊，马子狗，但是现在一直在干谁？对，然后还有一种最可怜叫工具狗，对，就是女生根本就是把你当工具来使用，他没有把你当人，所以有班上有这么惨的。